这年阿公走了，那天起阿嬷步履阑珊的背影总是孤独。为了这个家，那历经快超过一世纪的沧桑全烙印在阿嬷慈祥却又带点惆怅的脸庞。我有长桌鸡汤，你有要回来吃？哦，不行嘞，今天真无闲嘞。阿嬷，我今天无闲啦，我要带萱萱啦。皱巴巴的皮肤有点像树皮，弯弯的眼眸夹抓着一股温和的暖流。阿嬷，我回来哦。既然我提蜂蜜，要给你啉吗？我也是哦。看着94岁阿嬷喜悦的笑容，心头顿时涌现出无限的感慨。感慨时间不够多，不能多陪她一点。这喧嚣的城市步伐太仓促，但别忘了背后拉拔我们长大的那个人。蜂蜜饮的好，只有喝过的你才感受得到。